OK， 我们先来介绍一下这款抗 UV， 然后手感比较好的这段无段式喷枪。一样它是削耳的面比较广的一支喷枪，从削耳到直线到雾状都可以任意调整。那上面有它的变换模式，你只要转到它指定的模式，你就可以使用，对，非常的方便。可以现在来喷给大家试一下它的效果，对，一样喷得非常远。转一下，转到快的模式，对，它就是它是闪状、放射状。再来就是到直线 Jade， 对，可以分得非常远，要浇花洗车都没有问题。好 ，OK， 大概是这样。它是一个手感非常优质，那可以抗日晒的一个喷头，它也蛮耐摔的。OK， 谢谢。